老婆，老公今天只为睡觉，不会打呼，同床但不入声，有口罩耳塞在此。若是有任何打呼的行为，你随时贴上我的嘴。但如果老婆你今天有任何的要求，老公我也绝不推辞。睡觉。哎呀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音乐与英文，我是音乐，我是英文。哎，这一期有点特别，我们在床上录的，对，我们是突然想聊一下这个话题，很特别，就是我们两个发现情侣的睡姿跟夫妻的睡姿是不一样的。对，不要看我们现在在镜头前面是这样，你看一条被子，其实我晚上头是睡这边，他的头是睡那边的，两个人不一样的，为什么会有这种不一样？我们从情侣开始说起，好不好？我们情侣的时候是怎么睡觉的呢？给大家演示一下。然后我依靠在你这边睡觉，对吧？对，然后晚上一大早起来手是麻的，反正这一天整条手臂都是麻的，其实睡觉不是很舒服。但是因为那个时候是热恋期嘛，感情特别好，然后我又不好意思背对着他睡，就感觉好像我嫌弃他什么一样的。但是呢，等到时间慢慢的过去之后，对，就是热恋期过了之后，慢慢还是恋爱阶段，慢慢时间长了之后就变了，怎么睡的？然后两个人还是睡一头的，然后就背对背了。因为他打呼啊特别厉害，声音特别响。然后我没有办法，只能背对着他睡。然后我发现，我不知道你们老公或者你们男朋友是怎么样的，就是打呼的时候，他不光是声音响，他周围是连着枕头、整张床一起震动的，就是我调了震动的模式。就是你哪怕就是努力的不去听他的声音，你整个人都是被他的呼噜所影响，你在他的那个磁场里面，你没有办法。塞了耳塞都是没有用的，因为是在震。对，你就像跟一只那个闹铃在睡觉，你知道吗？去沙发去，吵死了！哎呀，今天都累坏了，你还在那边弄。走，去外面睡去。然后他就勉为其难的嫁给了我，然后勉为其难嫁给我之后，但是我还是打呼的呀，那后来又是怎么睡的呢？因为那个时候他打呼，我已经做好心理准备了。我想想，反正这辈子我就是打呼的了。我又不能分手，又不能离婚，是不是？所以我就想到了一个好的解决方法，就是我到另外一头去睡，就是他睡在床头，我睡在床尾，我们两个人是一个对角。因为我的震动毕竟是以头为基础往外发散的，他如果睡在我枕头旁边的话，他最近距离就可以接收到我的震动，然后这样隔一个床角这么隔的话，他就接收不到。这是没有办法的办法。如果说你们家那位也是这样的，我觉得可以尝试一下。如果说我们以后房子换大的话，我们甚至可能会2个房间，你睡这儿，我睡这儿，分房。对，那就问题来了，分房会感情不好吗？不过很多夫妻发展到最后，其实都是室友的关系，但是是感情很好、有亲情关系的室友。说到这里，可能很多小姑娘可能会觉得，对婚姻没有那种期待感了觉得好像心目中婚姻不是这样，心目中的婚姻就应该一辈子甜甜蜜蜜的在一起，其实不可能的。其实完全不可能，你一辈子就腻在一起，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工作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生活中的压力不可能在晚上睡觉，好不容易1天8个小时睡觉的时候，还会承受对方的一些这样那样的不好的习惯。还有一个很好玩的，就是他睡觉的时候喜欢拉着我，你们可以看到很多次我们拍视频的时候，他都要很自觉的会来拉我的手，他晚上睡觉也会这样。好不好丰富一下我们无聊的夫妻生活。对，不过我们两个到现在为止没有吵过架，我们在一起两年半，然后几乎是天天在一起的，没有分开过，因为我们工作都在家嘛，24小时在一起2年半。你们像很多人疫情期间在一起2、3个月，已经要闹离婚了。我们两个人在一起2年半，24小时在一起，没有吵过架，神不神奇？完全想，你说，你说，
如果这一集视频点赞破3万吧，好不好？破3万吧，我们要求也不要太高，我们本身粉丝不是很多，破3万吧。对，我们来讲一讲我们两个人为什么结婚了这么久没有吵过架，是真的没有吵过架，没有那种没有，从来没有吵过架。分享一下经验给你们。